哪里发过来的？那个是张红衣，到前面是张红衣的那个。没写哪里发过来的吗？这个件哪里发过来你都不知道？你看一下，你查一下从哪里发过来的，是不是哪里？山东的是吧？青州。好。好了，这是抖音的一个客户啊，寄过来的，也就刚才下午的时候，现在我快递送过来，现在我开始拆它啊。喜欢的友友啊，大拇指长在3秒以上，对吧？强烈推荐。这台啊，活塞也烂了，还有这个摇杆轴承也烂了，太麻烦了。这台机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摇摆，活塞，很容易烂的这个。今天的视频呢，也就是给大家啊参考一下啊，这台机2个档位的啊，这个档位是怎么拆？先看一下型号啊，对号入座。下次遇见这种，大家学会怎么样拆啊。内部结构，我下次再拍一个视频给大家看一下。转子是好的啊，转子没有问题，因为配件的问题今天就弄不了了。它这个是拆的方法啊，现在给大家看一下。我已经拆了啊，这个已经松掉了。现在展示一下拆，这开关怎么拆啊？因为这个我要拍个视频发给大家欣赏一下。我们再装回去啊。这个位置，这个铁丝一定要卡入这个内侧啊，这个内侧啊，这个铁丝卡入这个内侧，大家一定要记住啊，装的时候一定要卡入这个内侧。这是给大家一个借鉴啊，现在把它装回去，装回去以后，这个调档是怎样装的？也就是这样装，这个红色卡入这个槽内啊，一定要卡入这个槽内，顶回去才能卡入这个槽内。好，我的手要把它顶住，不然的话它会崩出来。好，可以了，然后再打一个档位。OK， 就这样子的啊，拿出来也是一样的，先打到这个位置。OK， 打到位了，是不是？按了，它现在已经弹出来了。拿个螺丝刀这样左右调。我今天的视频啊，就拆这款机子的这种型号的啊，这个调档开关跟我上次拍的22不一样啊。22的是朝这边方向，这个是22的啊。这是2000的，2000的是朝这边。好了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暂时没修好，没有配件，一个摇摆，一个活塞，怎么修？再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存在一个技术含量的，但是我也抱着试试的态度啊，看能先找配件。那这款机子配件比较贵，大的话都肯定要上百块了。这台机先问完配件，有没有配件，是多少钱，再给用户一个答复啊，看他愿不愿意修。但是它的调档开关，今天教大家怎么拆怎么装啊。今天的目的主要是怎样拆怎样装，跟上次我拍的22的那一款机子不一样的，大家也看到了啊。它跟26的方向是一样的啊，跟普通国产的26啊、冲击钻呢是一样的。喜欢的友友关注
关注关注。